气象局在今天早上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轩冉诺发布今年的第一报的海上台风警报。轩冉诺台风目前的位置在鹅銮鼻的东方大约470公里的海面上。它过去它的强度因为受到环境的影响，略微减弱到中度台风，中心风速来到每秒48公尺。不过它的暴风半径还是维持250公里的大小。我们预估它的暴风圈正逐渐进入巴士海峡，未来也将影响到东北部跟东南部的海面，因此我们要提醒在东半部海面跟巴士海峡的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台风未来的路径，它会缓慢的在原地稍微打转一点，而后在未来的下半天，以每小时6转11公里的速度，慢慢向西北转北的方向前进。我们预估这个台风，它未来它的暴风圈还是有持续扩大的趋势，而受到台风的影响，台湾附近的风浪也都明显的增强，甚至在北台湾下雨的情况也是比较明显。在风力未来的趋势，气象局目前已经有发布强风特报，主要针对在整个西半部地区，宜兰、花莲、澎湖、马祖、绿岛、兰屿这些地方，我们提醒大家，这些地区可能不止沿海地区，因为在西半部的内陆地区，也可能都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而从未来这个风力上面的变化趋势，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天来说的话，在黄色、橘色这些都是大于9级强阵风的地方，整个西半部地区、宜兰、东北角地区、澎湖、马祖这些地方都会有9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而从雷达回波图，我们也可以看到，目前影响到我们的外围环流，造成在北台湾地区下雨的情况，相对来说是比较持续的。目前气象局有发布豪雨特报，主要针对就是包含在北部地区、宜兰地区会有局部大雨出现的机会。另外，新竹以北的山区会有豪雨出现的机会。尤其透过雨量的趋势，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明天到后天这个过程，今天来说，北台湾相对来说是会越来越明显，雨势会越来越强，尤其在新竹以北这个山区的地方。中南部的山区开始到下半天之后，也许也开始慢慢的随着台风逐渐稍微有往北一点的分量，开始会明显起来。然而中部山区比较明显的时候，相对来说会落在周6这个时候。整体的降雨来说，周6还是相对比较明显。除了刚刚提到的北台湾以外，中部山区这些地方都还是要注意，雨势也相对会比今天来的多一些。在今天来说的话，到明天都还是受台风外围的影响是最明显的时候。这时候对我们的北台湾地区，在明天跟后天这段时间，北部要注意会有豪雨出现的情形，西部会注意有强风的情况。另外，台湾沿海的浪也都是比较强的。等到9日之后，台风稍微比较偏北以后，北海岸、恒春、绿岛、兰屿依旧要注意强风。不过台湾附近的浪还是比较大一点。